还是从前那个少年，没有一丝丝改变。时间只不过是考验，种在心中信念丝毫未减。眼前这个少年还是最初那张脸，眼前再多艰险不退却。Never never give up like a fire。 从前那个少年没有，我还是从前那个少年美呀，我还是眼前这个少年美呀，我还是从前那个少年美呀。新春快乐。在这座魅力之城，祝大朋友和小朋友们新春快乐，龙行达达。我很喜欢快闪这个活动，可以让更多人认识我的家乡，喜欢我的家乡。希望大朋友和小朋友们能够多多的了解石家庄，热爱石家庄，而且欢迎你到石家庄做客哟。本地人自豪，外地人向往的魅力之城石家庄，欢迎您来这里过年。这个就是我的家乡石家庄，一座永远能够给人带来惊喜的城市。我觉得这种活动特别好，让孩子们从小热爱自己的家乡，特别有意义。希望以后能多组织这样的活动，让孩子从小培养家乡自豪感。石家庄是一座充满活力与希望的新时代之城，希望通过这次快闪活动，让更多的朋友了解喜欢我美丽的家乡石家庄。